留人何日归？将欲去过泪，洒自如相依。明良唱的真好听，可是累了，我替你赶会儿。你还会赶车？我们北地幽州人，不但会赶车，我还会骑马呢。好，那你来，你来。哎，慢点啊！看上去心情不错，一点都不留恋长安吗？将来会不会怪我，叫你做不成这幕后宰相？权力谁不喜欢啊？可惜，严君宪太不谨慎，招惹了卢凌风和苏无名这两个人，可太不好对付了。时日一长，我在背后操纵水机，怕也是要被查出来，那我可就亏大了。与其心怀忐忑，冒着风险，等待那不一定能成功的未来，当然不如携家人重返故乡，当个快乐的大富商啊！只是在今日，商人呐，确实被人从骨子里不屑。但我想，总有一天会被世人仰望。昨夜，你说你要告诉我你以前的身份，想听吗？想听啊，期待至极。听说过江湖第一刺客烽火燎城的名号吗？就是你。我本商人出身，却好刀喜剑，于是拜师学艺12年而功成。当时江湖上最大的刺客组织是血滴，我加入不到3年，便名扬天下。原来你真的是烽火燎城，我从小就听说过这个名字。哦，这10年间呢，死在我剑下的人不可数，但毕竟杀戮太重，我也厌烦了，便带着重金归隐故园。回到岭南后，发现家族败落，于是接下生意，5年便东山再起，富甲一方。但当个商人呢，非我之志也。我最渴望的是考取功名。我读书甚好，能过目不忘，但却在商级而科考资格审查甚严，不可能蒙混过关。所以，我别出心裁地想出了一个计划，开始培养水机。主人，您的意思是让我替您考取功名？你虽是我的仆人，但既不是奴籍，更不是商人之后，所以从今日开始，你只管读书，一切听从我的安排。主人，您信得过我水晶？我暗中观察你，并非一日了，要心无杂念的读书，争取3年。考中进士，但你不能再叫水姬了，以后你就姓严吧。我再帮你想个名字，严君宪。这水姬啊，还真是个读书的料，一个放牛的，3年高中。这说明南方人，特别是我们岭南人，不比中原人差，绝对不是没有读书的天分呐。怎么没帮我多洗点薄荷叶？废物！这岭南遥遥，要走多久才能回到故园啊？你我相伴，何愁前路迢迢啊？可这一路上，并非你我二人，岂不扫兴？莫非明郎在岭南独缺这一个做过官的水姬？不缺，
家奴有的是，没把他留在长安，是怕人发现他的尸体。你我走得不逍遥啊。那现在，停一下。就把他留在这儿吧。明兰可是口渴了？是啊，要是嘴里能嚼点薄荷叶就好了。我刚才看到那边有野薄荷，我去给你摘过来。啊？明兰，你看，我给你采来了。这是在哪儿摘的？我怎么没看见薄荷？要不说我眼睛好呢，第一眼就看上你了。难怪当年水姬被你迷得神魂颠倒啊！你呀，真是天生尤物啊！人生如梦，说的就是我此刻的感受啊！哎，先干正事儿。哎，他好像还有话要说。主人，你放了我，我跟你回岭南，继续做你的家奴。主人，美人，你说呢？你们主仆二人之间的事情，我不便插嘴的。红药，你替我求求情啊！红药，我走到今天这一步，也都是为了你啊！红药，真是痴心妄想。他与你只是逢场作戏。7年前，他第一眼看上的就是我。这怎么可能？那个时候我是主，你是仆，他怎么可能会？严君羡，刚才明兰还在夸你会读书，现竟蠢到如此地步。我若是明兰，定把你活埋了。没错，不埋他，我会费力挖这么大的坑。主人不要埋我！主人不要埋我！主人，红药，你替我求求情啊！红药，主人，你看在我跟随你多年的份上，你饶了我吧，主人，我错了，主人。要不饶了他？现在来不及了，经此一番，若还让他在我身边，万一他找着机会，在我天天吃的薄荷叶上下毒，那我岂不是会死得很难看？水姬，你本来连个姓都没有，是我给你起名叫严君羡，可你不听话呀，还想杀我。回到岭南后，我会给你建一个讲究的衣冠冢，毕竟你也在县城里让我当了一回幕后的县尉，让我过足了瘾呢。哎，对了，这衣冠冢上我就给你写上盐水鸡，如何呀？盐水鸡不是道菜吗？可惜呀，它不争气，最终成为一道菜。主人，不要埋我，主人！红药，替我求求情啊，红药！
盯着我干什么？我不盯着你，盯着这个将死之人啊！你好像说你是幽州人。对，北地幽州。明郎去过吗？倒是去过一次，好多年了。红药，我好像听过这个名字。红花的红，芍药的药。不是，是血红的红，要命的药。你可真会开玩笑啊！你这眼神，我好像见过。19年前，那时我7岁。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为何杀我？我是刺客，收钱杀人。卖凶之人必姓严。我只有那么一个仇家。当年我在高唐为官，那严贼是我的上司。那一年大河泛滥，恶殍遍野，严贼竟侵吞朝廷赈灾的钱物。我实在不忍灾民被饿死，才告了他。我只管收钱杀人，不问缘由。你不必浪费口舌了。你敢留下姓名吗？刺客不留名，但我的绰号，江湖上无人不晓。烽火燎城。江湖第一刺客。死后可做冤魂寻我，但我不怕，因为我连鬼都杀。大侠，我求求你别杀我爹！红药，别过来，快跑！不用跑，雇主没给我杀你的钱。你是红药，你是那个红药，幽州风雪之夜的红药。那时的我是一个不起眼的小女孩。你这天下第一刺客，果真没有记住我的名字。竟是仇家。那你费尽心机跟他在一起，嫁给孟不疑，这所做的一切，都是为了靠近我，然后报仇。我不会武，只能如此。可你为何要现在坦白？难道是想跟他一起死吗？死的人会是你。怎么样，我的苦肉计厉害吧？我给了红药天底下最毒的毒药。我刚才看到那边有野薄荷，我去给你摘过来。
办正事儿。你平时太多疑了，我给你洗的薄荷叶，你都要自己重新再冲洗一遍，不如此，我们怎么有机会杀了你？朋友，你可知我对你？朋友，快救我！想毒死我？你们俩都得陪葬！狗东西！骑在老子头上那么多年，老子终于有机会埋了你了！侯阳，该如何感谢我呀？那日在我家，你若不是提前吐露心声，死的就不是张三，而是你了。侯阳，我们离开长安吧。我愿意随你回老家，幽州对吧？再苦再寒我都不怕。你不做官了？不做了，那本来也不是我的官。此话何意啊？你还记得我身边有个仆人叫明石吗？这些年，我一直做他的木偶、傀儡，无时无刻不被他控制。与其说是在做官，倒不如说是在受难。我生不如死。莫不亦不是在夜职吗？去，快，去。无所谓了，都过去了。我要回到长安，继续做我的太医城了。那浅飞的官袍一定会变成深飞，继而是紫衣。我水姬有朝一日一定能做到大唐的宰相，做不受任何人控制，不需要看任何人脸色的大官。在我们那个小小的县城，我就是个8品县尉，但冥冥中，命运的大门始终等着我。等我一点点
点开启它。那种感觉太美妙了。那我呢？当年为什么要嫁给穆不疑？我不嫁孟不疑，我如何等到你回来？你若不嫁，我此回长安定能把你从平康坊赎出来，才子佳人，再续前缘多好。现在说这些有何用？我问你，此刻如何待我？我只能说声对不起了，红娘。你得死在这儿，不然你早晚会把我的事情败露出去，那将影响我的仕途，影响我的前程，影响我光宗耀祖。你要杀我？我当然不会承认，这是明时的剑，不是天下第一刺客烽火燎城的剑。你下毒害了他，他一剑杀了你，你们俩同葬此穴，岂不正好？如此邪恶，与明时有何区别？我比他更能忍。我出身卑微，若不忍，哪有今天？童瑶，你以为我恭维了你，放弃我大好的前程？其实我对你不过就是逢场作戏。当年我要不假装与你缠绵，他早就能够看出我的野心。那我如何还能够活到今日？如何又能等到他出钱，助我平步青云？我不甘心，我不要死。来不及了，一切都太迟了，我也舍不得。但是不要，没有办法。